地球上存在着许多令人惊叹的自然奇观，其中一些甚至让科学家也难以解释其存在。今天就让我们一起盘点其中9种最罕见的自然奇观。球状闪电是其中之一。这种神秘的闪电形态通常出现在雷暴天气后，漂浮在离地面很近的空中，随风飘游，有时甚至会穿膛入室。尽管科学家对其成因尚无定论，但遇到球状闪电时，千万不要好奇观看，以免发生危险。死亡冰柱是另一种令人震撼的自然现象，发生在地球2极的海底。当海水温度降至极低时，盐分被吸出，海水结冰并向海底延伸，形成柱状冰柱。冰柱所到之处，海洋生物都被冰封，因此得名死亡冰柱。在澳大利亚北部有一种名为千农云的奇特云象，每年特定时节，如果条件合适，人们有幸目睹其真容。千农云如同巨大的金箍棒般横亘空中，快速移动，其科幻般的景象令人震撼。荧光海滩则是另一种令人陶醉的自然奇观。在少数国家中，夜晚的海滩上会出现无数散发着幽蓝光芒的浮游生物，形成壮观的荧光海滩。尽管美景难以持久，但在夜幕下，荧光海滩的美丽足以让人心动。最后要提到的是卡塔通博闪电，这是南美洲最大湖泊马拉开波湖及其支流交汇处的一种奇特自然现象。这里上空常年有雷云堆积，每年雨季闪电频繁出现，高峰期雷击次数可达每小时上千次。强大的闪电电弧可达5000米长，释放出的电强度高达40万安培，即使在远处也能看到其身影。这些自然奇观让我们感受到大自然的神秘与壮丽，也提醒我们要珍惜并保护这个美丽的地球家园。